我总是喜欢蹲在这里看呢，看都走到他们。看一下，我要看太久啊，这眼睛不好看没？谢妈妈。你放进去下来，你又要吃嘞，你是小蜘蛛嘞。那这个年天出门的啊，给你吃啊。你看你掉的这玉米了吗？来吃，站起来哟！你走到哪，玉米掉在哪，儿子？就捡弟弟掉的那个玉米粒，他吃起整个屋子都是那个玉米粒。别吃了，挡住你了，你不能再看了，看了很久了。还在吃呀，我的宝，要洗刀是不是？找什么呢？金牛说你给他做那个什么排骨焖饭，对，吃土豆。是。我的排骨洗好了。知道了。这洗了土豆。那个瓜的时候来着。我那香菇帮你买了，我去买一下，你红萝卜你帮我洗一下。去吧。我去把香菇买上来啊。去呗。来来，你再切胡萝卜来，我来切吧，你出去吧。拿给我吧。我感觉这个我来切。不怎么会切。你去外面吧。可以了，这个装出来了。去拿个碗。你的微笑让我戒不掉，看那拥有你的好，希望再多一秒，我哼着那些幸福的调调。希望你能感受到为你温暖的心跳，就像夜空的繁星，黑暗中的光明。请我靠近你，让我知道存在的意义。我只想好好爱着你，胜过爱我自己。不管多少不易，我会陪你一起的。吃饭呢？小冉，快来，爸爸给你煮了好好吃的排骨焖饭，快来，我先给你盛一碗啊。你看小冉，好好吃，哇！妈妈再给我夹菜吗？这里还有一个汤，拿个搞汤的那个勺子。我说我不要汤。你扔哪嘛？我在这里。手两个脚。哇，香了，那个里面有排骨。你去和大排。好的。尝一下。这手。美味吗？有。
管多完成掉了。哇，对了，哎，爸爸搞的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多吃点啊！我是帮你给做啊。他说啥？人家帮你搞啊。我放在本盘啊。你是我爱是在风浪中追到的。它已经松骨了。对，那都是的啊。香啊，还有。真的很好吃。准备吃几碗，小冉2碗。 ？2碗，加油啊！你猜猜爸爸吃几碗？吃几碗？ 3碗。我吃2碗。看我弟弟妈妈。看小弟弟，弟弟吃饼干哦，弟弟已经吃过饭了，对不对？哇塞，好棒！慢一点，都一口一口的吃了。